无论是顺境或逆境，富裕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快乐或忧愁，我都将毫无保留地爱着你。Saw you there across the room, nothing but excuses keeping me from you. There always seems to be a reason that I should believe it before I make a move. I know that I should let it be, but lately I've been wondering, what would it be like if we ran away tonight to a place just you and I, so I could look you in the eyes, say I love you, want you, wrap my arms around you. What would it be like if I walked you down the aisle, gave you all my time, so I could just be yours for life. It could end. 老婆，2018年1月1号，我期许自己能遇见一个，与我共度终身的女孩。爸爸，请喝茶。茶杯要捧过去，好礼物好气。干爹，请喝茶。谢谢。干妈，请喝茶。这个是舅舅。舅舅，谢谢。这是老公，老公。老婆今天好漂亮。老公，我们为父和生父结成好姻缘。套四十是不是？哇，你变胖了。项链戴得正，哇，进门就讨人喜，讨人爱。嗯，那你等他们后面。对。私自交代给你，好好的爱他，好好的照顾他。好。随之而后，1月5号我们相识。在我不离不弃的追求下，你最终接受了我给你的建议，那就是你该换个菜了。那当你决定开始品尝我这道菜之后，我们便开始了我们的爱情的篇章。请伴郎一位，请帮我躺下来，一位先躺下来再点。老婆，你竟然要我做这种事情！好好吃哦！可以哦！可以哦！哎呦，很可以呀、哦！你用扑克牌对嘴传递，排出520、1314。哇！哈哈哈哈哈！你老婆，我可以进来吗？感谢你为我生下一对儿女，完整了我的人生。也谢谢你在这段时间的付出与牺牲，可以让我毫不犹豫，毫无够自由的去拼事业。哦，好，阿泽，我甲我的心肝宝贝吼，都交予你啊，你爱好好啊，甲疼惜、甲照顾，哦，祝恁永结同心，哦，白头偕老，哦。我把我怀胎4个月宝贝的女儿交给你，如同你生了一对宝贝儿女，也是很辛苦，好好的爱她，好好的珍惜她。当你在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想要讲出来的话，还是退了一步。
吞下去。希望你们往后的日子永远快快乐乐，大家平平安安，祝福你。爸爸妈妈，请放心，我会好好的爱乔英，也会好好的疼爱她，请爸妈放心。从小对我的照顾，我历历在目。感谢爸爸妈妈的养育之恩。今天我要嫁出去了，我们会常常回新竹看你们，孝顺你们，陪伴你们，爱你们的二女儿陈。全部交给你们。好。最后，我想对你说，我亲爱的老婆，我也是第一次做你的老公。如果哪里做得不好，请多体谅，不要只记得我的错，忘记我对你的好。一路走来，跌跌撞撞，有苦有甜，有吵有闹，这一辈子很短，我希望开头是你，过程是你，结尾还是你，余生终是你。 I love you.